俱乐部重新整顿，有没有史上最强战斗机？兄弟们，明天就新赛季了。我的 KUN 俱乐部从23年的地铁逃生就已经成立了，中间也整顿了很多次。这段时间由于我的疏忽，俱乐部呢经营不善，也遭到部分老板的投诉，所以我决定重新招募一批打手。之前没有体验好的老板，新赛季额外送1000万存款作为补偿。如果暑假你们想赚点零花钱的话，欢迎来我的俱乐部，好吧？因为不想狼多肉少，所以名额有限，先到先得。那就有人说了，主播当打手的话能赚到钱吗？这个当然是可以的了，可能不是很多，但绝对有的。靠自己买下自己的小愿望，这何尝不是一件开心的事？不管你的年龄多大，只要有基础就可以来，这个是没有门槛的。而且我们俱乐部只抽30%，不收取任何其他费用。而且有很多不良主播恶意扣取打手押金，所以很多兄弟们都有了戒备心理。所以我的俱乐部直接不收取你们押金，只要你正常接单就可以得到大米，没有任何套路，完全不用担心。我呢以后只想把俱乐部做得更长久一点。如果你信任我的话，就欢迎来考核，我在 KUN 俱乐部等你，好吧？最后，如果你赛季初破产，也欢迎来 KUN 俱乐部，好吧？价格呢全面降低，并且送7套金枪。如果打手连续翻车或者态度不好，直接免单。最后呢，我们赛季初见，好吧？